主料：芒果200克，牛奶250毫升，辅料：糖。准备时间：10分钟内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准备材料：芒果一个，纯牛奶一盒。芒果可以视口味决定，也可以多放一些。将芒果聚合部分切成两半，用小刀在肉上划几斜刀，用手从底部一顶，肉就上来了。用刀将芒果绿瓶切出来，切好的芒果丁，将切好的芒果丁倒入料理机中，倒入牛奶，喜欢吃甜的可以适量放些糖，盖上盖子搅拌约一分钟即可，有条件的可以放些冰块，或者放在冰箱冷藏一会。烹饪技巧：切出芒果丁的技巧，先把芒果洗干净，然后立着放在案板上，即让果核与案板成垂直状，然后以果核为中心，在果核右边切一刀，芒果被分为两部分，而按照同样的切法，在果核的左边切一刀，芒果被分为三部分了。三，取芒果的左右两边果肉，在果肉上画格子，但是注意不要切到皮。四，把画好格子的芒果拿在手上，手指抵住芒果皮往上顶，这样芒果就被翻成一朵花的样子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